你说闺女，咱是不是得干点啥大事业去？嗯呐，得干呐，不能指着老爷们儿白费。对呀，你看他成天嘻了哈摔，瘦的跟刀楞似的，我俩你都吃不上溜了都。你说再不挣点钱，那咱俩干啥呢？咱俩要不研究研究，把咱村儿这个屯子里那路修修啊？你瞅你扒拉扒拉，这老搁这咋唠啊？老公啊，老公，老公，别打呼噜了，唠事儿呢，我俩。哎，你说咱俩是修啥路啊？是修水泥的呢，还是整点沙子铺的呢？咋整？你起来。别呼噜了，这烦人这个。可不咋的，那咱俩是修啥样的呢？钢筋混凝土的，搁钢筋那玩意儿太贵了，那不得好好铺铺吗？这玩意儿。咱俩属于做好人好事，坐地挣不了多少钱，你整钢筋，咱俩不得赔吗？也是啊，哎，要不整点沥青吧，那玩意儿便宜吧？给你给我快药水，啊，你渴了？去吧。行，你等一会儿啊。让你睡打呼噜，你搁唠事儿呢就搁这睡。够喝不？够了。哼。哎呦我的妈！清醒了吧？你搁这唠事儿呢，就搁这呼噜呼噜的，上外睡去去。烦人劲儿，你真猛啊，厉害吧？多跟我学学啊！太狠了。乐啥？不好意思，我笑了。